要来告诉你 iPhone 最常被 Google 的五个问题。你知道 Google 会用自动填入帮你打出想搜寻的问题，但你不知道的是，如果搜寻 iPhone 怎么前五个会出来什么问题呢？今天我们同时也会用 Siri 来帮忙回答问题，那我们就开始咯。这个是 Google 页面 iPhone 怎么，我们从第五名先来，噔噔， iPhone 怎么挂电话。 Hey Siri， iPhone 怎么挂电话？好，谢谢 Siri 告诉我这么多的网页，教我怎么挂电话，可是不教我怎么挂电话。没关系，如果你是在没有解锁的状态之下呢，你会有一条横杆，你滑过去就可以接他的电话。但如果想要挂掉的话，你可以按下锁定键，会进到静音，按两下的话直接拒接，超棒。那如果是在已经解锁的状态之下，红色按钮给它按下去，就可以直接挂掉它的电话。一样按解锁键也有一样的效果哦。好，接下来是我们的第四名，噔噔， iPhone 怎么买最划算？ Hey Siri， iPhone 怎么买最划算呢？这是我在网络上找到的相关结果。好，谢谢你给我这些网页告诉我怎么买最划算，可是你怎么不自己告诉我啊？其实这题 AI 回答的不好可以理解啦，其实就端看说，你有没有想要更好的镜头啊，或是说你想要大一点的机子，小一点的机子，或是说你有没有想要当一个岛主呢？买14的话，你还要考虑有没有要更新到最新的晶片。那如果想要看更详细的选购建议的话，可以看我们之前的影片，这边资讯卡。除了怎么买比较划算之外，很多人也会关心说要在哪里买比较划算。除了你可以在官网买之外啊，还有像是知名美食卖场或是通讯行，那他们的差别在于说，像在官网买的话呢，就一定是100%品质保证，有14天的鉴赏期，而且他退货呢完全不啰嗦，直接退给你钱。那如果像是在通讯行的话，你就可以跟他绑约啊，换一个电信约，说不定会有一个很棒的合约等着你。那像是知名美食卖场的话呢，就是可以便宜一点点，又能早一点拿到货。那这个就看大家的需求啦。好，我们接下来来到第三名，到底是什么呢？噔噔， iPhone 怎么更新？这一题用英文问问看。Hey Siri， How do you update my iPhone？ Okay， I found this on the web. For how do I update my iPhone？ Check it out. Okay， 他现在给了我这个英文版的网页。一样，跟刚中文其实差不了太远。好，那我现在来教大家到底要怎么更新自己的 iPhone 呢？在可以更新的时候啊，iPhone 的通知链呢会有一个推播，那你按下去就可以进行更新。没有在那个时候进行更新的动作的话，你可以到设定一般软体更新去进行更新。那到底要不要更新呢？因为常常会听到一些灾情是更新了之后手机会吐槽，所以其实会建议大家可以多等几个版本，然后确定需要更新的时候再去更新。可是如果刚好你现在有一个很想要玩的功能，例如 Apple Music 开唱，这个时候你就必须要更新了，那你就可以直接更新下去一起唱歌。 I'm staying where nobody calls to be Purple box to be Be rag of emotion Ready to go away Never just let me know blah, blah, blah.好，我们接下来看看第二名会是什么呢？ iPhone 怎么截图？那我们来问问看别家厂牌的 Google 小姐来帮我们回答。 OK Google， iPhone 怎么截图？以下是来自 Apple Support 的资讯。Google 是给我一个网页，但是它其实有告诉我中间的步骤，还有一个图片步骤图让我跟着一起做。Siri， 你这样不行哦，你只给我网页，然后什么都不给我，你看人家 Google 多么厉害，多么贴心啊！ Hey Siri， 你这样不行哦。I don't have an answer for that.
忘记把英文改掉了。其实 Google 给我们非常详细的解答，有针对有 Face ID 的手机跟没有 Face ID 的手机做两种教学。那如果你是有 Face ID 的手机的话，其实你就是按下这个解锁键，然后再加上上面这个音量键，这样两一下下去就可以。那如果是没有 Face ID 的话呢，你就是按下你的 Home 键，加上一样你的旁边的音量键按下去就可以。那在截图之后啊，你可以做一些操作，譬如说你想要用画笔画一个完美的圆啊，或者说想要加一个放大镜都 OK。那如果大家想要看 iPhone 萤幕截图的教学大全的话，可以敲碗给我们，让我们做下一集哦。来看看第一名到底是什么。噔噔 ，iPhone 怎么关机？好 ，OK Google，iPhone 怎么关机？根据 Apple Support 的资料，配备 Face ID 的 iPhone， 同时按住侧边按钮和任意音量按钮，直到滑杆显示，然后拖移关机滑杆。配备主画面按钮的 iPhone， 按住侧边按钮，然后拖移滑杆。所有机型前往设定大于一般大于关机，然后拖移滑杆。这是一个完美的标准答案，我要给 Google 小姐一个赞。OK Google， 你好赞。太巧了，我正想对你说一样的话呢。好，那以上就是 iPhone 最常被 Google 的五个问题，大家有猜到几个呢？其实我蛮讶异 iPhone 怎么挂电话这个问题，居然是大家会想要去搜寻的。因为其实挂电话不就是挂掉电话吗？但也可以理解啊，因为 iPhone 的挂电话有两段式，就是你有解锁跟没有解锁的时候，所以大家可能会有点搞混，为什么有时候会出现红色的，有时候又没有出现？那其实像是截图，因为它功能蛮复杂的，所以我也可以理解为什么大家会想要问这个问题。不过呢 ，iPhone 怎么关机，居然是大家最在意的问题，这让我有一点惊讶，就按下去就好啦，是不是？那大家对 iPhone 还有什么问题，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们一起讨论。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啦，喜欢的话记得帮我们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好追踪我们的 IG 哦。那我现在要请 Siri 小姐来跟大家说一声再见。 Hey Siri， 跟大家说再见。